99%人都不知道，你每天都在吃的猪，可能过得比你还舒服。脏兮兮的猪圈有什么舒服的？AI 养猪，了解一下，猪直接住进智能化大楼，从此告别脏乱凑，每一只猪都能得到 AI 管家24小时的照料，一丁点异常情况都能立马捕捉到，哪怕只是走路瘸了下脚，也能立马识别出来。每顿饭都是根据各猪的情况独家定制、精准配比的。如果你是一个优秀的猪，他们还会对你进行基因组选育，让你的优秀基因在猪界继续发扬光大。这里也有一只猪想申请住进去，那这个全球农创客大赛你可得关注一下，这是由联合国粮食及农业组织、拼多多和浙江大学联合主办的赛事。今年一共有9支队伍杀进决赛圈，他们从世界各地远道而来，齐聚杭州，展示了改变农业未来的方案。刚才我说的 AI 养猪就是来自咱们中国代表队的参赛项目。除此之外，还有沙地变废为宝，4天就能将沙地变成种植土壤，再搭配 AI 和遥感技术，2个人能管理1000亩地，用水量和农药使用量减少了1半。这个项目目前已经在阿联酋等地区得到了验证，可谓是生态又高效。还有高空气球技术，就是让气球充当农田哨兵，飘在空中捕捉病虫害，实现变量施肥、精准灌溉，避免了农药和肥料的浪费。关键是成本只有无人机的1/10，普通小农户也完全用得起。这简直太酷了！够酷吧？但光有想法不行，还得有人给他们落地的支持，让这些想法从图纸长到地里去。拼多多就是这个浇水人，连续5年作为核心主办方和支持方，押宝年轻人的创新想法，图的就是有一天这些创意能够普及开来，让全球各地的普通小农户也用得上高科技，让更多面朝黄土背朝天的农民多产粮少遭罪。话说，你有没有什么天马行空的点子啊？关注我，还有更多精彩等你来看。